喜欢的男生去结婚，然后硬性规定说你就是我老公，我要去结婚。Game Boy 打开，我的笔掉了，我帮你把它删掉。然后以前我们都会载游戏，怎么载？到 Fox 去载。嗨，大家好，欢迎来到 Shot Ten， 我是 Kevin 边。旁边呢是我们公司的三位小伙伴，第一位是雪伦 ，Hello， 大家好，我是雪伦。第二位是 Dorothy， 嗨，大家好，我是 Dorothy。第三位是也叫雪伦 ，Hello， 大家好，我是 Sharon。他们会跟我们一起来分享他们童年所玩的玩具，跟他们最有印象深刻的玩具是什么呢？那第一位我们就有请 Dorothy 来为我们介绍吧。我其实最印象深刻就是这个魔术方块，因为我们小时候大概在国小的那个年纪，曾经非常的风靡，每个人都要会玩魔术方块。然后我们学校就是不像一般学校，就是可能会禁止大家上课不要玩。我们学校是非常推荐大家，就是尽量就是玩这个。我们还学校还举办一个比赛，然后那个时候我们老师还先把所有教室里面会玩魔术方块的人挑出来，在上课的时候叫我们每个人上去上台比赛，看谁转最快，赢的那个就可以代表班级去跟学校里面其他班级比赛。然后如果你是前三名，你就可以在早上就是升旗的时候在试音台上表演魔术方块。那时候因为我是刚好是那三个，就是在试音台上那三个其中一个魔方少女，然后你就看到台下全部的人都在看着你转魔术方块，可是那时候真的超紧张的，就是转到那种忘记。反正那个时候，我觉得我们下面的那些同学、老师一定觉得很荒谬。对，所以你的童年就是下课不是出去玩，对，很讽刺。他就是从以前就可以知道他是理工科的。国中的时候大家都玩啊，国中大家就人手一颗魔术方块，然后就有人会教，同学就会教我们怎么玩。然后我们上课都在玩，以前就说拿一颗魔术方块在捷运上，就感觉很帅，就算你不会转，你只要会一直转它就好了，你不要会转也没有关系。然后其他玩具也都是一些卡通，这个超可爱，这个我小时候也超多。那你只会记得它是哈姆太郎的主题曲啊。再来，我们就请大树龙为我们介绍他童年时的玩具。我相信我拿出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麦当劳的限定版的 Hello Kitty。然后它这个 Hello Kitty 呢，在1999年的时候出的，它是很多很多不一样的主题，然后每一个人都为了要凑这个不同主题，然后一直去排队，然后甚至还要去抢虾皮啊什么的，这些就一只哦，光一只就要卖到10000个，对，都要发了哎。然后我现在这一组呢，是那时候当时就是很限量很限量，它是和服组，比较常出现的是什么新郎新娘啊，小时候都一定要集一组一组一组，然后再来是这个纯纯的友谊跟爱来了，就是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吧，就是在你国中毕业的时候，然后都要给大家一张一张这个友谊可乐，哦对，友谊可乐，百事可乐，步步高升，对。我觉得那时候很好笑，是说如果当你遇到你喜欢的男生或者女生的时候，你就很尴尬，到底要不要给他这一张？你给他了，但是他确实又回你了，然后你就这样 yes， 上有厨房，真的好 local 哦，就忘了呢，没啦，你的主营。而且有时候就会想说，就有一些女生就会很 gay 掰哦，你看到、拿到这么多张，好累，我要写好多。就是他这句话变相的意思，人缘很好吗？大家的童年，国中的童年，国小吧，国小，国小啊，那个没有啦，你年纪比较大，对，大学的年纪比较哎，好好讲话，大七小。那我们来请第三位小雪人，就是这个 NDS 吧。就我小时候有一台是白色的，然后因为它每一个卡带就是一个很贵，所以之前我国小的时候，我叔叔还有帮我把所有游戏灌到一片的那一种，就是盗版的，对，就是盗版的，就是要先拿去那个光华商场。然后拿去家，请帮我改成那个盗版，还有一个盗版的卡带，因为我这一台就是这卡带有没有？什么都没有，这就像记忆卡一样。里面有超多游戏。然后以前我们都会载游戏，怎么载？到 Fox 去载。哦，对。到 Fox 去载游戏，然后有时候载一载，不然一载到 A 片。没有哦，超多的，没有没有，超多的，超多的。百口莫辩。还有玩那个战骆驼。可是我小时候玩的时候，因为都是男生，然后其他女生就不太会跟我聊这个。为什么？这么超爱耶！觉得我们要跟我同年代。好讲话。再来呢，我要介绍我小时候比较常玩的那个
Game Boy 应该大家很熟悉，就是这种卡带这样子，然后装在后面这样。然后我们那时候最常玩的就是神奇宝贝。其实每个不管是 NDS 或是 Game Boy， 我们最常玩的都是神奇宝贝。对。然后我要讲一个水晶版的故事。然后他练了一只笔雕，他练到100等。然后那时候手贱把100等的笔雕拿掉。然后因为那时候他都是日文，他没有中文，然后我就往下按按看，我操，完了，我把它撕掉，我就躲在那边。然后我哥那时候就 Game Boy 打开了。我的笔雕呢？我帮你把它删掉，你白痴哦！你把笔雕删掉干嘛？就他到现在还在生我的气。然后还有那什么洛克人，然后这个就是有很多种游戏的，有洛克人啊、皮卡丘，像这个啊，恐龙卡魔有。再听一次。像这个啊，恐龙卡魔就有。边缘人。对不起。对对，就一开始有出那个甲虫王者，我都忘了。那时候甲虫王的后面就是恐龙王啊，然后那时候我们都去那种小店去买那种盗版。你知道一开始那个机台它可以刷盗版，所以大家都去买盗版的刷，就是你一个角度就可以刷成功。然后后面不知道为什么它不能刷，然后我们都花钱去买正版。你有发现呢？一语点破。最后应该这个吧，大家应该很熟悉神奇宝贝，就大家都会买一堆那种神奇宝贝。我最喜欢就是洛奇亚，应该有看到那个洛奇亚的爆弹，就是那个神奇宝贝的电影，火焰鸟。闪电鸟、移动鸟，那个配音，就以前我还是用那个录影带来看，录影带，那时候还有录影机的，大家都家家用录影带看这样。那我问你，你们的就是小时候会被女生拖着要玩扮演，然后一定规定你说你要当爸爸，你要当什么？我好像然后大家喜欢男生去结婚，遇到异性规定说你就是我老公，你是小孩是我的小孩，对。痛苦回忆。好了，这就是今天的童年玩物怀旧。那你们心目中的童年玩物又是什么呢？你们又最喜欢什么玩具呢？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哦。喜欢 Shutten 的朋友们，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也可以到 Shutten 官网去逛逛哦。那么今天就到这啦，拜拜。拜拜。